和洛，今天讲到望闻问切，我都没全懂。我举个买西瓜的例子，你就懂了。买西瓜很简单啊，切开尝一尝就知道甜不甜、好不好了。这当然最直接了，但是瓜农可不同意。咱们也不能为了诊断，动不动就把人割开、切开吧。其实我们买西瓜，大多数人是问一问产地，看一看纹理，拍一拍西瓜，听一听声音，有经验的人基本就可以判断是不是好瓜了。我明白了，这看纹理、问产地、听声音、拍瓜皮和望闻问切是一样的道理。是啊，